港你可能不知道，但原来甘酒不是酒来的。日本甘酒分两大类，酒粕甘酒和米谷甘酒。而近年直卷日本的米谷甘酒就是健康的发酵饮品，不含酒精，亦都没有添加糖分。难怪近年越来越多日本人喜欢喝甘酒啦。尤其是女性，因为听闻甘酒可以养颜美肌，还可以减肥瘦身添。我就未喝过了，所以今天就专门找两包来跟大家试一试。其实传统的甘酒在日本是冬天的时候去加热饮的，但最近就兴起一种新的饮法，就是夏天的时候将它变成冰镇的甘酒，甚至加入新鲜的水果或者果汁去搅拌饮用。等我即刻都试一下。我觉得它非常甜，但其实它是没有加任何砂糖的，卡路里非常低。我想我明白为什么日本女仔会这么喜欢喝它了。